一大早，魔女兄啊就去打水了。怒江的水，怒江的水感觉好清澈呀，比那山泉水都清澈。今天的早饭，昨天魔女兄买的6包泡面呢，还有一点小吃，我都吃了一半了。煮个泡面吃吧，就出发了。哇，这个挖机还在呀，还在。刚才准备出发的时候，又来了一个电3轮房车，他出来旅行8、9年了。他一来就说，这个饭店，我们露营的这个饭店已经关门了3、4年了。所以说这个饭店有3、4年没开门了。所以说后面来的朋友可以在这边来露营了，这边露营非常的方便，非常暖和。啊，这个3轮房车还有空调，还有冰箱，什么都有。上面是一块大太阳能板。我也要准备出发了。现在又是中午了，要继续出发了。我要先走了，他们的车又不费力气，我的车的话完全就是费力气的了，必须要先出发了。这边的风景非常的可以啊，这个山也是非常的特别，一条一条的。这里有一节烂路啊，应该是上面山体滑坡。前面的路程就是一会儿上坡一会儿下坡的，反正路不太平。哎呀，这是一个大上坡啊，前面的路啊，非常非常的险，好危险的感觉，好像要塌下来的感觉。我在想，这个路的话，大货车能过吗？这应该要限高吧，只有4米左右吧，高。这突然感觉啊，又到了夏天了，好热好热呀！真的，今天太热了，穿羽绒服的话，热得出汗了。哎，又有一节烂路，这边骑的话很容易，那个山上掉石头下来呀，非常非常多的这个烂路，他推着走了，不然他扎胎呀。遇到那种尖锐的石头了，就容易扎胎呀。所以说这种烂路一定要推着走。这个山也是看起来特别危险。茶马古道，白马镇，这里应该是个小卖部吧？去看一下嘞。这边呢应该是个小卖部，但是没有开门呢。你看这个墙上写了好多好多，哇，全是来旅行的，希望可以10周岁的时候能来骑行，10岁能骑行吗？哎呀，这里有一堆那个藏式风格的那种椅子啊，坐在这里休息一下吧。自由的感觉是非常好的，非常 nice 的。今天的话没什么风景了，就是在这个怒江大峡谷里面骑行，而且天气比较暖和。现在下午2点半了，好热呀，好热呀！我准备在这里来洗个脸了，太热了。西藏这边呢，到处都是堆着这个石头，随便哪里都可以见得到。我准备在这个怒江来洗个脸吧。
这有一排这个货车，大货车还是新的呀。这个应该叫卡车吧。在这里看到一个桥洞啊，这桥洞还蛮好的，好久没做桥洞了。今天的话，应该去找个桥洞来住吧。现在下午5点钟了，要开始找露营地了。希望今天能找到一个好的露营地吧。这个下面呢有个小房子，但是下不去呀，这里被围起来了。这里的桥洞建得好高啊，好高啊！这个根本就下不去呀，能下去就好了。太高了，这个墙。太阳下山了呀！不知道对面那些棚棚是干嘛的。下面还有2个像蒙古包一样的东西。现在下午5点40，好像前面有个房子。然后房子如果不能住的话，那个江边上蛮平的，我去江边上找一下露营地。啊，不能再骑了，再骑天都黑了。那小房子好像有人住啊。哇，这边风好大呀，还再骑一节吧，再找一个更好一点的。风太大了，房子有人住居然。哇，这个房子没人住啊，前面那几个人不是住这个房子，那几个是背包客。背包客就是徒步的。背个背包徒步，拄个拐棍那种。这房子可以啊！我靠，这烂房子，窗户都没有，门也没有。哇，这可以啊，可以遮一下风吧。牛粪有牛粪，有2间，这一间是干嘛的？应该有人住过的这一间，还有门。哇，等会儿住这里面吧，稍微遮一点风，主要是还有门。哇，可以。这个房子还很大呀，还可以呀，又很大，2间房。这个山谷里面风很大呀，鼻涕都吹出来了，所以说必须要找房子或者桥洞。这边桥洞是真的难找啊，没有桥洞住啊。哇，今天运气还不错啊，找到这么一个2室的一个铁皮房，旁边是怒江吧，不差水源，太阳快落山了。我晚上的话就睡里面这一间嘛，里面这一间的话吹不到风，然后直接铺个东西，直接睡就可以了。外面的话还能打点风，这个门是可以关上的。刚才把清理了一下，感觉还行了。这边的话还可以，不用搭帐篷了。刚才挂了一个窗帘在外面了，稍微可以挡一下风，这样的话就完全可以不用搭帐篷了。今天晚上打算炒这个木耳来吃啊，也是买了很久了，先给它泡一下，这是干木耳了。刚才出去啊，没有捡到多少柴呀，只够炒一个菜的了。这些柴都是些小柴，火不耐烧。米饭的话，我在这个里面这个卧室里面煮，这里面吹不到风，用那个气罐在煮啊，看吧。还有最后一节香肠了，准备把它吃了。这个菜板我换了一个，是在邦达镇的时候买了，20块钱一个。最后一节香肠，把它吃了。炒菜了，炒菜了。干辣椒，大蒜子。
木耳，好多木耳了。放点鸡粉、酱油，来一丢丢盐，来一点蒜苗叶子，蒸一下香，大火翻炒起锅。香肠炒木耳，这么好的菜，今天就，哇，好大一锅，今天得多吃一点了。哇，看这个木耳，还可以啊，这个菜。今天2餐呢，早上吃的是泡面。哇，快满了，尝一下这个木耳了。好大的风啊，把这个门吹得翻翻了。还可以啊，这个木耳软糯鲜香的。这香肠，嗯，也是好久没吃木耳了。明天的话要去巴蜀县城，要去充电了。充完电过后就过年了。过年的话去然乌吧，然乌镇，然乌湖那边找个好点的地方过一下年。也是第一次在西藏过年了，可能这个年啊和以往的过年都会不一样的感受吧。我就怕有狼啊从这边冲下来，那就完蛋了。那个魔女兄啊，今天没有走啊，还在昨天那里，在和那个后面来的那个电三轮的房车，那个叫什么拖鞋哥，在那里摆龙门阵。然后另外一个电三轮的在前面去了，去找地方充电去了。我的话还在中间呢。电三轮就是走得快呀。等会儿吃完饭睡觉了吧，早点休息啊，明天早点去县城。今天的话我就睡在这个铁皮房里面了，然后洗个脚洗个脸，洗漱一下，剪个视频就休息了。我们明天见喽。我是你们老黄，我又回来喽。哇，现在9点钟了，太阳也出来了。等会儿煮2锅泡面吃了，就出发了。这里睡得还可以啊，比较暖和，帐篷都不用搭，都比外面要暖和一些。我打算用这个自热米饭的饭盒来泡2包泡面吃。
先烧这个水呀、给它烧热了，洗漱一下，泡面吃。这矿泉水都冻住了。这外面太阳出来了，但是照不到这个房子这里来呀。哇，好暖和，烫一下手啊。嗯。我现在已经离开邦达镇了，前往巴苏县。这里离巴苏县还有90公里，离波密还有300公里。哎呀，不知道过年能不能赶过去啊？波密300公里啊，前面要爬一个上坡，应该前面有一个山，知道是什么山吗？好像是4000多米海拔吧。哎呀，今天风好大呀！哇，这里全是藏民，他们晒的牛粪呢，还有很多牛粪城堡堆起来的，用来烤火的。那个下面呢，就是邦达镇，我已经推上来了。这边要爬一座山呢，叫叶拉山。我估计今天加把劲吧，把车推到这个垭口去了。全是上坡，风又大又冷。今天一定要去垭口啊！过了叶拉山的话，下面就是怒江72拐了。过了72拐就到那个巴苏县城了。在巴苏县城要充一下电了，去休整一下吧。这就是318国道最好玩的地方，就是你会遇到各种各样推车推到令人崩溃的山呢。这山上面居然还有这种篱笆墙，这边露营的话可以挡一下风啊，这个墙，这风好大呀！我推到这个位置来了，居然还能看到邦达镇，好冷，风好大呀！这个房子是一个观景台，还有一个公共卫生间。318邦达公路服务区观景台，其实在这里都还能看到那个邦达镇。其实如果从我对面这样直着建公路过来的话，是非常非常近的，可能10多分钟都可以推上来。但是今天我推了1个多小时，为什么？它从这样转，沿着这个山这样转上来，给我转了1个多小时。它为什么不从这样直着建上来？因为下面是一个草原，如果从草原横穿建一条国道上来的话，会破坏草原。破坏草原会有什么后果呢？在高原上，草原和水源的重要性都是差不多的。如果草原减少了，就牦牛的产量就会减少。牦牛的产量减少了，那就没有牦牛火锅吃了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说不能破坏草原，就沿着这个山的边缘建的这个国道，就减少对草原的破坏了。西藏这边的卫生间呢，公共厕所就别指望它有水了，基本上都是旱厕，知道那种旱厕吧？就是那个意思。这个东西是哪里搞的？牛头，牦牛头，头骨。因为这个山上啊是没有水源的，所以说我出发的时候带了一瓶矿泉水，可以做饭吃。那个上面有个信号塔，我在这里传一下视频吧。这边的风景确实不错，还有雪。这里传一下视频吧。
这位骑电瓶车的这个三轮车的这个兄弟啊，在后面烧火烤，我也去烤一下火呀。哎，这里传视频太慢了，风也比较大，比较冷了，准备出发了，去垭口了。今天得必须赶到垭口啊！啊，这些妹妹也不怕冷的。那个山顶上面应该就是垭口了吧？哇，这山上面居然还有牦牛，这是我来西藏以后见过最大的牦牛了，这个也太大了吧！老牦牛了。刚才一对西安的自驾的情侣啊，给了我一个橘子，好大一个，差不多有半斤吧。又有水果吃了，非常感谢啊！前面就是垭口了，不远了，就这条路上去了。越接近垭口啊，这山上面就有雪了。这前面有一个房子，打算在这里休息一下，把这个车停在这里休息一下吧。还有2.5公里啊，到垭口啊，这是个什么房子？不知道是个什么房子。这山上还有雪呀，这是一个水管吗？上面还有雪山。这个橘子啊，好大一个，是刚才那个自驾的那情侣给我的，现在把它吃一下，有点饿了。好大呀，真的，第一次吃这么大的橘子啊，比我拳头都还大。这个橘子皮啊，给它留着，到时候可以做菜的，这个可以当那个香料用的。哇，好久都没吃水果了。这个橘子好吃啊，好多汁水啊，一口下去太满足了。这个每到离垭口2、3公里的时候，就特别的难推，因为海拔越来越高了。还有几百米啊，就到垭口了，坚持就是胜利啊！哇，那个上面我看到有一个山洞，那是山洞吧？前面就是垭口了，现在刚刚好下午5点，历时5个小时，把车推到了叶拉山垭口。我看到经幡了，好多经幡，还有很多房子，我去看一下，找一下露营地吧。这边是一个卫生间，旁边有个亭子，我把这个自行车停在这里了。这里还有服务中心，然后过来就是一个类似于广场的地方。好冷啊，风好大呀！叶拉山海拔4658米，还不是太高啊，没有5000米。这边是一个广场，哇，这边的风景绝了。这边有一个梯子，这个梯子是可以上去的，上去的话就是吹冷风了，上去。哎呦，这个下面好大的风啊！天呐，我上去吹一下冷风。
我又看到那个山洞了，好大一个山洞。风景还可以啊，就是太冷了，太冷了，风太大了。哎，刚刚这个三轮车也上来了，实在太冷了。如果找不到好的露营地、避风的地方，风很大呀，我就要下山了，去三香院露营吧。我不知道这些房子能不能打开，如果打不开的话，我就下山了。西藏特色起伏经幡，这个是电三轮了。哎呀，电动车就是快呀！大家出来旅游可以买这种电动车三轮的，又便宜又实惠，又节能。月拉山又称怒江山，由藏语连拉音译而来。刚才转了一圈了，没有找到露营地啊。这边房子都关门了，住不了，风也很大，所以说我准备下山了。下山去找桥洞住吧。哇，这下山也是好冷好冷的，耳朵都冻木了，手也冻木了。我得赶快下山了，上面好冷的。上面有那个野山羊，一直把那个石头给搞下来。刚才一路下坡，直接下到了这个天路72拐。不能再下了，再下的话就是下72拐了。今天下不了了，快6点钟了。这里有很多垃圾桶，然后有个观景台，有个超市没有开门，还有一个厕所也锁住了。我把车停在那个走廊里面的。这个超市关门了，应该是回家过年了。我把车停在这个巷道里面的，这边稍微可以遮一点风。晚上应该在这边露营了。这个厕所旅游厕所给锁住了，如果没锁住的话，在里面的露营就好了。可以，拍好的观景台。哪个位置拍好一点？上面都挡住了。挡住了吗？我也也带了狗子，这就是72拐观景台。太冷了，我要赶紧上车。观景台看一下，72拐到底是个什么样子？我的个天呐！这个必须得明天再下去了，今天下不了了。这下去得了啊！今天在上面露营吧。哇，这拐多少个拐啊！今天走完了人生所有弯路，以后的人生尽是坦途。刚才给这两个父子俩啊，自驾游的浙江的，拍了几张照片，还有视频，他还给我拍了一下。今天的话就不下72拐了，这个太难下了，现在太晚了，准备在这个地方来露营了。准备今天在这个地方露营吧，这个地方，这些门也没开，这个地方还可以，稍微可以挡一下风。这个走廊这里，啊，没办法了，比那个垭口要好，垭口太冷了，顶不住啊。我现在准备先搭帐篷啊，再煮饭吃。刚才这个骑3轮车的，电动3轮车的也下来了，他可能今天也在这里露营吧。今天吃这个一袋水饺，还好买了这一袋，这里不好做饭的，没有水源，只有一壶矿泉水，煮这个水饺吃了，今天晚上方便。
外面风太大了呀，躲在这个楼梯间下面这个角落来煮饭吃，然后烤一下火。好冷啊，现在。可以了，把这个水饺给它煮下去吧。这点还是比较冷呢，一包应该够吃了，全部给它煮了。这位大哥把这个帐篷搭在这边的。我等会儿吃饭就在那个角落里面去吃，那里面暖和一些，吹不到风。剥几颗大蒜来吃，吃水饺就要吃大蒜，大蒜子。我这里吃饺子没有醋啊，在这位大哥这里来弄点醋。我那里还有那个挂面。不用吃，不用，你那个火锅。我那里还有水饺，你吃吗？水饺不用了，我煮条面就行。那我就弄点酱油和醋蘸水饺吃。可以。因为我早上是吃的泡面，吃了2包。对，我的泡面估计很好吃，我一般都是吃粉丝或者是那个粉丝跟面比较多，其他的都很多。酱油，这是醋，东鹏香醋。我早上吃了泡面，晚上就吃水饺了。其实有时候买点那种速冻水饺啊，它也能放，现在它又不会解冻。是啊，我也经常吃，我这里面还有一点那个，还有一点火锅底料来的。今天我只能吃点零食，明天水不够了。明天我那里水不多，够的话，我到时候煮两个人的嘛，我煮挂面嘛。我煮挂面，刚好你这里有醋、有酱油、有大蒜，我那里有大蒜，可以吃挂面。那到时候我放在粉都行，可以。煮粉也可以，其实煮挂面也可以。对啊，你面反正什么都可以放。那就坐在这里吃吧。哎呀，好窄啊这里。满满一大锅，够了。我还剥了3颗大蒜子，等会儿就着枣子吃。要不要来夹几个枣子啊？我这么多。来夹几个饺子。不用，我这个能吃饱。你吃饱吗？哎，你怎么认识小乌龟的？我刷视频刷到他的。因为今天没有水源了，只有我这一桶，早上带上山的那一桶大矿泉水，我和这位大哥一起用的，2个人用这一桶水，所以说炒菜的话也不方便。如果有水源的话，高低得搞2个菜一起喝2杯。这大蒜子，哎，你要大蒜吗？我有，有。我剥了几颗。我们那南方河南的一般喜欢吃大蒜。我也喜欢吃大蒜的，我吃面条、吃饺子都会吃。明天的话就要下72拐了。
明天早上起来把那个刹车、自行车检查一下。这个72拐太陡了，全是陡坡，看着就害怕。啊，昨天的视频还没发呀，等会儿吃完饺子把视频发了。这边网速好差呀，发的比较慢。明天早饭的水呀，就我这半壶水了，倒在这个大哥的这个锅里面，不然晚上会被冻住的。对，你看现在冻了啥？已经冻住了，对。这上面的时候倒在这锅里面，5分钟都冻完了，直接就可以烧开煮面条。倒就行。还好我带了一桶水哟，不然的话，完了，只能吃干粮了，不然。对，只能吃那个啥饼干。